好，我是 Vivian， 今天分享奇亚籽餐包。这个餐包营养满分，做法简单快速，不用揉面，不用发酵，口感一级棒。跟我一起动手做吧 ，Go Go Go！ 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给我一个赞，也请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。杏仁粉40克，过筛。杏仁粉比较结块，所以过筛，因为过筛之后它水分吸收的会比较好。黄金亚麻籽粉20克，泡打粉7克，洋车前籽粉10克，四藻糖醇5克，奇亚籽15克，搅拌均匀。醋5克，混合均匀，加入50克热水，混合均匀。现在已经不会烫，加入一个中型的蛋，这一个蛋含壳是60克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到这个样子，盖上盖子，静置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比较没有那么湿了，把它分成3等份。把烤箱预热到170度，分成3等份，一个66到67克。准备保鲜膜、面团，把它整形整圆一点。放到烤盘上面去，烤盘如果不是不粘烤盘，记得要铺烘焙纸。白芝麻，这个步骤可以省略，拿去烤箱烘烤，放在烤箱中层用170度烤30分钟。出炉咯，先放凉一点再移动，避免变形。至少放凉5分钟后，放到网架上来放凉。一个147大卡，净碳水 2.2 克。这个真的好好吃哦，赶快去动手做吧！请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、分享，协助我更有动力拍更好的影片。记得开小铃铛哦，才不会错过我每次的分享跟留言回复。谢谢收看。